接下来的表演团体是台中慧中寺佛光合唱团慧中分团，一群星云大师因身弘扬佛法之宏愿，佛光山中区总住持觉居法师在2000年8月26日成立佛光合唱团慧中分团，传扬佛光山人间佛教之理念，以展现人间佛教的真善美。现在就用大家的掌声欢迎佛光合唱团慧中分团所带来的快归头佛陀坐下。歌声传于三千界，佛法扬于万亿国中。我们感谢慧中合唱团的演唱，婉转动人的歌声洗涤大众心中的智库，菩提自信油然浮现。